好的，大家好，我是多情网的万方君。今天我们接着讲解医学人学 Photoshop 的第21课调色。我们呢计划用两次课的时间来讲解调色。调色呢是一个非常复杂的综合过程。所有目前照相馆、婚纱摄影他们的核心技术就是调色。我呢个人也花了许多年的时间来学习调色。因为目前呢书店网上许多教程呢写的都非常不好，你们看不懂。我们在网上呢找了一些例子，这些例子呢我不准备呢给你们把它做出来，只是给大家看一下，做一下对比。我们看比如说这张照片照出来呢是这个样子，最后呢把它处理成这个样子，以及这个照片呢照出来呢是这个样子，处理出来呢变成这个样子，非常的浓，非常艺术化。以及呢这个照片照出来呢是这个样子，把它处理成这么绚丽。还有呢这个照片照出来是这个样子，把它处理成这样奇形怪状的，非常根本就不可能存在的一种颜色，对不对？ OK， 那么所有的这种调色经过什么样一个步骤调整到那一步的呢？并不是把一张照片凭空的调整成这个样子的。我们学习调色的话，首先应该学习的将不正常的图片调整成正常，然后再将正常的图片呢调整成这种艺术化的图片，正如我这里所写的一样，是应该这样的过程。我相信能够看到我这个课程的人呢，绝大部分人都是有数码相机的。你们所拍摄照片的时候，不是说绝大部分，至少有许多图片呢都是需要进行修整的，多少有一些不正常。这些不正常呢包括你拍出来的照片呢要么这个明暗不对，要么呢色彩不对。你们呢需要对它进行调整。首先必须要具备呢把一张不正常的图片调整成正常的能力。然后呢再去学习怎么样把这种正常的图片呢调成这种根本就不存在，像这种它也是不正常的。因为是不可能成有这样的草的，对不对？水呢也不是这样的颜色的，它也是一种不正常。但是你首先必须要具备呢将一张比如说像这个，像这张照片，这照片呢它不正常的，它曝光不足的，你首先要把它调好，然后呢你才能够把它调成这个样子。我们今天所学的呢也就是将不正常调整成正常，通过我们举的各个例子呢来让大家呢逐渐的了解调色，好吗？我们呢来直接开始讲解我们的例子。我们首先要讲解的就是阴影高光。我们在用数码相机拍摄照片的时候，经常呢会拍出这样的图片，比如说像这种，因为逆光导致了这些部分是正常的，但是这些部分的过暗，包括这些也是的，面部呢偏暗。包括这一张我们曾经呢给大家做过一个题目，我们说呢这个人物呢可以更加亮一些。这一种呢我当时呢给你们讲解的是通过曲线。我们说呢我们打开一张图片，我们拿这张图片来举例子。我们说这一部分要亮但这一部分不要亮，我们怎么做呢？我们通过这里呢建立选区，然后羽化，将这个地方调亮，这个地方呢可以不亮，这是一种方法，但是呢比较花时间。另外呢我们在讲了蒙版的时候，我们说可以呢先将它复制一层，然后首先呢整体的将它调亮，首先不管3721整体调亮再说。但调亮之后呢
这些部分是正常的，但是后面呢，这些称为过曝，就基本上已经看不到云彩了，这也是不正常的。我们说没有关系，我们呢给它添加一个蒙版，然后呢使用黑色的画笔，我们呢调整到一个合适的大小，我们呢将这些不需要改变的部分呢这样去涂抹，把它给调整回来。是不是这样呢？也可以完成。我们说，就像这个例子一样，调色呢，往往都是有很多很多种方法的。我所讲的只是其中的一种方法，好吗？那么对于这一类照片呢，我们每次这样去做呢，就太麻烦了。我们也其实呢是有更好的方式的，也就是我今天要讲的第一个命令呢，叫阴影高光。你们看好，我们打开这张图片。点击图像，调整这个地方有一个阴影高光，这个命令呢是我们经常使用的，因为我们经常呢遇到这样的照片。我们点击一下，我们把这个预览的勾去掉，再点上。你们注意观察左边的图，你们发现有什么特点？发现呢这些云彩的部分并没有改变，而这些阴影的部分呢进行了调亮。你们看。如果你觉得它还不够，你就将这个阴影这个数量呢向右拖动，它会把它调得更亮。但是无论你调得多亮，这些部分它都不变。之所以叫阴影高光，这条命令呢专门用来将照片的暗的部分调亮，以及亮的部分调暗的。因为大部分图片呢都是偏暗，所以呢在这个高光的部分，高光就是亮的部分，数量调成零，意思就是说不把它降暗。如果你觉得云彩的部分呢，需要将它降暗一些，你就将这个数量呢向右拖动，看到没有？向右拖动它就会变暗。阴影的部分数量向右拖动，就是把阴影呢调亮，看到没有？它是向两头，暗的调亮，亮的调暗。那么这个色调宽度是什么意思呢？色调宽度就是指的。多大范围的暗度？你们自己呢去摸索。我个人认为呢，不需要掌握的那么多。绝大部分图片使用一个默认的值呢，就已经足够用了。我们呢再来看另外的例子，你们看这张逆光照片，这些云这些部分呢，称为过曝了。所谓过曝，就是已经上色的细节。这上面有多少云彩呢？已经完全看不到了。这种过曝的图呢，已经完全过曝，全都是白色，是没有办法再调回来的，因为它没有记录任何信息啊，全都是白色。但这些地方依然偏暗，我们呢可以通过图像调整阴影高光的办法，看到没有？我们将预览打开，这个面部呢就已经恢复了一定的细节，我们可以呢适当的去调整它。看到了吗？那至于高光的部分，我们是否需要将它调暗呢？我们尝试一下，似乎呢没有多少用途，于是我们就不调它了。然后点击确定，图片呢就调好了。看到没有？你们呢经常可以使用这样的命令呢去调整你们的图片。这种逆光照片，比如说这一张也是的，我们拿这张来调整啊。我们点击图像调整阴影高光，我们将这个预览。勾上，你们看好，这个面部呢就调亮了。我可以通过这个数量呢，让它更亮一些，调的。那么这个高光就是这一块很亮的区域呢，是否需要将它调暗呢？我感觉它这里过曝了。我们可以将这个数量向右滑动，看到没有？向右滑动的时候，这些很亮的部分呢，恢复了一些细节，看到没有？OK，这样呢刚刚好。然后呢，我们点击确定。当然了，这张图我们在学了后面的部分呢，还是可以对它进行其他方面的调整的。只不过我们呢，现在所做的呢，只是其中的一步。我们说我们去看很多其他教程的时候，它往往它有很多很多的步骤。实际上呢，每一个步骤呢，都是有它要解决的问题的。我们这一步要解决的就是这一种过曝和过暗的问题，我们就已经平衡好了，我很好的解决了。OK，我们将它关闭。那么其他的例子呢，我们呢？就不太多说了，
比如说，我们再看一个很简单很简单，我多次操作只是想跟你们强调，这个命令呢很好用，你们看好，直接默认数值呢就已经非常好了，看到没有？细节都出来了，我们将预览去掉，你们可以看到。OK，阴影高光呢专门用来调整一些，你看曝光不足的和一些逆光的照片，可以将暗的部分呢恢复细节，亮的部分恢复细节。你们呢要经常的使用，好了，这是我们呢今天所讲解的第一个内容。我们看一下，我们讲的第一个内容呢，就是通过阴影高光的命令来调整这种逆光或者偏暗的照片，你们呢就可以去使用了。我们要讲解的第二个是通过色阶来调整灰蒙蒙的照片，这也是我们呢经常遇到的。你们看，我们那种普通的相机呢去拍摄照片的时候，经常会拍出这样的情况，你们看好，这种图片呢，它是不正常的，你或许看不出来，但是我看得出来。你如果现在还看不出来的话，我调整之后你就能看出来了。这个图片有什么不正常呢？在我看来，它非灰蒙蒙的，对比都不够清晰。我们呢，点击窗口，打开这里的直方图，直方图我们曾经就讲过，我们说直方图呢，它反映了从最亮，不是从最暗到最亮，各个不同等级的这种明暗度，它的像素的多少。我们可以看到最暗的部分，左边的是比较最暗，最暗的部分呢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像素，也就是说这个照片呢没有很暗的地方，最亮的部分也很少，就没有多少像素呢，它是很亮的，绝大部分的像素呢都集中在中间的这一块，既不是最暗，也不是最亮的部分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导致了这张照片呢灰蒙蒙的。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我们对它进行色阶调整。你们看好，我们点击这个地方色阶，给它呢添加一个色阶的调整图层。我们说为什么要在这个地方调整色阶，而不是选中它，点击图像调整这个色阶，这里也有色阶。这两个的调整，我们前面已经说过，添加调整图层呢，具有非常多的好处。我们可以在调整过之后呢，很多步骤之后，依然可以返回来双击它呢，调整这些不同这些参数。而通过这里调整就不行。另外呢，你如果中途想去掉它，直接把这个删除就可以了，直接将它删除就可以了，看到了吗？所以呢，我们如果这个地方有，我们就通过这样点击这个地方来调整。如果没有，比如说这一个阴影高光命令，在这个地方呢没有，那么呢，我们就通过这个地方来调整。否则呢，我们大部分呢都使用这个地方来调整。OK，我们打开色阶，你们看好，色阶以及后面我要讲到的曲线，都是基于呢这个直方图来的。我们看这张图片，它没有最亮，也没有最暗，那我们怎么做？你们看好啊，我马上的操作你们要理解。这里有两几个滑块，有三个滑块。你们看，对这种图片，这个滑块对应着上面零的部分，我将这个滑块呢向右边移动，那么整张图呢变暗了，你们发现没有？整张图变暗，什么意思？就是说呢，把原来的图片这个地方的灰度，我们把这个地方称为灰度零，这个地方依次增长到这里的是灰度是255呢，是表示白色最亮的部分。原照片上这个地方大概是灰度，我举个例子，比如说40，灰度40的时候呢，我将它这个黑滑块拖到这里的时候，就将它以前40的部分变成全黑，然后将这个左滑块向左边移动，像个白滑块向左移动。同时，我们去看左边的画面。这样的意思就是说，将以前187的这个亮度的像素呢，把它变成全部是白色。这样子调整之后呢，图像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
我们呢，通过把这个眼睛去掉，再来查看，你就会发现什么呢？你就会发现，好像把蒙的一层雾给拿掉了一样，图片呢突然就变得很清晰了，发现没有？是不是？所以说，你们要学会去看这个直方图，我们调整好之后，它变成这样子，看到从白到黑呢，分布的比较均匀，看到没有？啊，最开始呢是这个样子，没有最黑的，也没有最亮的，就会导致呢这个图片呢是雾蒙蒙的。我们将这个删除掉，我们依然通过色阶来调整。我们用一种新的方式，你们看好。如果你们细心发现呢，这个地方有三个吸管，第一个叫做在图像中取样以设置黑场，你们发现没有？最后一个叫做在图像中取样以设置白场，以设置灰场，这什么意思？这个我们经常使用的，像这个呢，你可以这样去拖动，也可以呢点击这几个图标来设置。我们点击这个设置灰场的，在图像上去点击，点击哪里呢？既然它说是设置黑场，意思就是说我们在图像上应该是很黑的地方点击，最黑的地方点击，把那个地方呢设置成黑色。比如说，我认为呢，在耳朵后面这块地方应该是黑色，但是它目前呢不黑。我们呢在这个地方点击一下，点击下之后呢，这个图片马上就变化了。它做了什么改变呢？它就是将这个地方设置成全黑了。OK，然后我们点击这个白场，白吸管，在哪里点击呢？在图片上，我认为它应该是白色的地方。比如说，我认为这个谷子应该是白色，很显然目前呢它不白，我们呢在其中呢点击，OK，你会发现什么呢？我们呢把这个去掉进行对比，你会发现这个图像好像一层雾呢就突然被拿掉了一样，图像马上呢就变得呢非常的透明了一样呢，是不是？当然这张图呢还需要进行其他的处理。只不过呢，我们这一步处理呢就已经结束了。OK，记住没有？我们的两种调法，我再重新的讲一遍。我看一下，我们通过其他例子来说啊，我将它关掉。这种灰蒙蒙的图片是我们呢经常遇到的。我们再拿这个例子来举例子，你们看好，这张图呢因为雾天的原因，导致了拍出来的照片呢雾蒙蒙的，很难看。我们呢，通过添加调整图层，调整色阶。我们去看这个色阶的直方图，就可以看到依然是这样的问题。黑色的像素呢很少，白色像素也很少，大部分像素集中在中间这一块区域，导致了这张画面呢，它对比度不够。我们需要对它重新设置。设置的方法呢有两种，一种是把白色的划块向左拖动，将图片上最亮的、比较亮的部分呢设置成全白，将这个划块呢向右移动，将图片上比较暗的像素呢设成全黑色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图片马上就变得清晰很多了。你们看到没有？这第一种方法。第二种方法呢，我们依然通过色阶，通过这个吸管，黑色的吸管去点击上面黑色的地方，只不过这张图呢，我不知道哪里是黑的，所以呢不是那么好设置，看到没有？不是太好设置。对于这种的话，你就不用这个黑色吸管了，你就直接通过这个拖放就可以了，看到没有？也可以达到目标。这这个吸管呢，让你能够察觉到黑色的地方，我们通过在它上面去点取呢，把它设置成黑色，在白色的地方点击设置成白色呢，可以重新设置的。OK，我们呢再来看呢这张图片。这张风景图片呢也存在这样的问题，我们呢点击色阶调整，我们也发现这样的问题，黑色的部像素都没有，白色的像素也没有，是不是？我们呢将这个黑色的滑块向右滑动，把画面上很深的颜色设成黑色，将白色的向左滑动，将画面上很亮的像素设成全白色，这样子呢图像就变得很清晰了，有没有看到？这层雾呢就已经被拿掉了。OK，
我通过这几个例子的讲解，我相信你们对这种处理呢，就应该已经有所了解了。好的，我们将它关闭。我们呢，来接下来讲解。讲解了下面的色阶的中间灰快速调整色偏。我们打开这个素材文件夹，我们打开一张图片。这张图片呢，它不正常。哪里不正常呢？它有颜色，有色偏。所谓色偏，就是偏向于一种颜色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如果你们对数码相机有所了解的话，数码相机的拍摄的时候呢，其中有一个设置叫白平衡。什么叫做白平衡？就是因为我们人的眼睛，你无论灯光多么的复杂，你的人眼能够自动的识别墙壁是白的就是白的，不会对你造成干扰。但是呢，照相机它不知道，所以在一些光线很特别的情况下呢，如果白平衡设置的和它不对应的话，比如说在白炽灯下呢，就应该设置白炽灯相对应的那种白平衡，它能够把那种颜色的歪曲给纠正过来，否则的话呢，它就拍出来照片就会有偏，有色偏。对于这种图片呢，我们是经常遇到的，我们需要将它纠正。那么怎么去纠正呢？你们看这张图片，它呢是偏蓝的。你如果看不出来，我告诉你们怎么去看。一种感觉它是偏一种颜色，但是不知道它偏什么。我们呢就打开信息面板，通过窗口，这里有个信息。打开之后呢，注意这里的 RGB 的数值，就是红绿蓝，因为每一个像素都是三种颜色所组成的，对不对？你们看好，我们呢选择一个其他的，让这个头呢比较小一些的，我们在图像上去移动。移动到这些本身呢，应该是，比较白，但不是最白的地方啊。你们看好，注意观察这个地方，观察红、绿、蓝三个数字的值，在这个地方的 R 呢是198，G 是214、215，Blue 蓝色呢是245，很明显呢，蓝色是最多。根据我的观察呢，它也是整体呢是偏蓝的。那么对这种有色偏的图像，我们怎么去调整它呢？我们可以通过色阶来进行调整。色阶，我们所有的调色呢，所使用的最多的就是这两个命令：色阶和曲线，尤其是曲线，我们用的格外的多。你们看好，我们现在用色阶调整，打开色阶，打开色阶之后，我们观察这个直方图，它最亮的部分也有，最暗的部分也有，分布也很均匀，是不是？不存在我们前面所说的灰蒙蒙的情况。但是呢，情况就是色偏，我们用这个东西来调整。这三个吸管，我们刚才呢，前面的例子讲过，用这个黑色的吸管，在黑色的部分点击，用白色的在白色的部分点击，可以将画面呢恢复的对比度呢更加好。啊，中间这个灰是什么意思呢？叫设置灰场。通过设置灰场呢，可以把图像的这种色偏呢快速的纠正过来。你们看好，我点击这个灰场，将画面上本身应该是灰色的部分点击一下。那这个画面上哪些地方应该是灰色呢？毫无疑问，这个木头肯定不应该是灰色，这些也不是灰色的。有一个地方是灰色，就是后面的水泥墙。这个水泥墙啊，它是灰色的。我们在上面去点击。点击一下之后，你看整张画面马上就恢复正常了。那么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这就要通过中间灰，我们就要认识一下中间灰。你们看好，我这里说了，中间灰就是 RGB 相等，什么意思？就是灰色了。我们说每一个图像呢，它都有个每一个点都有个颜色。你们看好，RGB 它有颜色的，看到没有？OK，我们呢通过点击这个地方，然后在色板上点击这些灰色的部分，我们随便点一个灰色。你们注意观察这里的 RGB，R 是1161，G 是161，Blue
Plus 也是161，看到没有？它是灰色。我们点击这个更加亮一点的灰色呢，它就每一个的值呢就更大了，183183，它三个值是相等的，所以称为是中性灰。你们看好，像这种，这225225225，我们点一个其他的就不是一样的。你们看这种颜色呢，就是这个有，这个有，这个没有，啊，只有灰色的呢，它是三个相等的。那么你可以想象，三个相等的对于电脑来说呢，它是，很容易呢去计算，因为三个应该相等。我通过这个灰色的吸管去点击一个本身应该是灰色的部分，电脑呢就能够快速的去根据它存在的色偏，因为这个地方应该是灰色，但是它不是灰色。你们看好啊，我将呢这个调整的图层呢将它删除掉，删除掉之后，我们呢通过这个地方。你们看右边的信息面板上 RGB 的值，RGB 它三个字不等，发现没有？它存在一定的偏移，红色偏了一点，蓝色偏了一点，是不是它存在一定偏移？我告诉这个电脑它应该是相等的，那么电脑呢，很显然它会对整张图呢做调整，把红色呢把它提高一些，把蓝色呢把它降低一些，就是因为这样子呢，电脑呢可以迅速的将它调整正确，你们看好，我们点击色阶，通过中间的灰度的吸管，点击一个图片上应该是灰色的地方，一定要记住，点击图片上不能够在别的图片上去点击啊，一定要是这张图片上，因为这张图呢它是在当前的光线下出现了歪曲，我们点击一下呢，照片马上呢就能够恢复正常。这是我们呢来恢复中间灰呢，不，来恢复呢色偏。最快速的方法，也是最准确的方法。当然，并不是每一张照片都有灰色的区域，这样的话，我们就要通过其他方式来调整。OK，我们将它关闭。我们来再看个例子，这个例子，这个例子呢，在室内，毫无疑问，因为白平衡设置不正确，导致呢图片偏蓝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出它是偏蓝的。如果不能够看出偏蓝，点击信息。它到底偏什么颜色？你总感觉它偏一种颜色，只是不知道偏什么。你们呢，就在画面上去晃动，晃动到那些白色的位置，或者本身的色彩很单一的位置，你们去看，比如说墙上，你们去看这个墙上呢，blue 146，red 是小，很显然的偏蓝的，看到没有？蓝色最多偏蓝。OK，我们怎么进行调整呢？我们打开。色阶，你们看好，它依然呢分布很均匀，最亮的部分也有，最暗的部分也有，是不是？不存在聚众在一块灰蒙蒙的情况。但是呢，唯独不好的就是有色偏。我们呢可以点击中间的灰色的吸管呢，去找一个图片上是灰色的地方。如果找到那个点，它照片就可以迅速的恢复。那么这张图片上有没有灰色的地方呢？电脑很显然不是灰色的，我们也不知道它什么颜色，可能有一些颜色的，因为很多电脑呢，时间长了它是会带一些颜色的，它不能够让我们用来纠正颜色。墙地上呢，很显然它是有颜色的，墙上是白色，要注意不要在白色的地方点击，因为白色和黑色所含的这些颜色 RGB 的数值呢都很高，不利于呢纠正图片，一定要在灰色的地方点击。我个人认为呢。这种地方应该是灰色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这个墙啊，它是白色的，啊，在这些地方呢，它的光线比较暗，它不带色彩的话呢，白色暗一些就应该是灰色。我们呢，在这个地方尝试的去点击，你们可以看到这张图呢，马上就恢复到正常了，看到了吗？OK。那么这张呢，基本上呢就比以前要正常许多了。你们看，刚才是这个样子，马上呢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我们将它关闭。我们呢再来看这张图片。这张图片呢是在晚霞的时候拍摄的，但是不管你多么的晚霞，毫无疑问，太黄了，过于黄。你们能不能看出来是偏黄呢？我们呢
依然通过信息面板来查看。你总感觉它偏一种颜色，我们就点这些地方，我们看一下它到底是哪个有色偏。OK，那么这样它到底是偏红吗？你们看这个红是这么高，这蓝色看到 blue 16，我为什么说它偏黄呢？确实是给我的印象它偏黄。我们说蓝色的反射是黄色，这些颜色呢，在我们后面的学习之中一定要了解的。如果你不了解呢，我给你一个软件，在我的这个素材里面有个这样的软件，是我经常使用的一个配色软件。我打开这个软件之后，这里有一个色环，这个色环呢，我经常的看，你们看好，你们也要经常的看，你们看好这个蓝色所对应的这个地方是黄色，什么？这绿色所对应的是，这称为阳红，红色对应的是绿色，不是青色。你们看好，这个颜色呢，它是相反的。所谓相反，就是蓝色如果多了，黄色就会少；黄色多了，蓝色就会少。因为我们的图片呢是 RGB 三种颜色组成的，它没有一个什么黄色给你调，那么只有蓝色来调。那么蓝色少了，黄色就会多，看到吗？蓝色是如果少的话，它就会往黄色方向偏的。OK，这张图片呢，它是偏黄的。你不管它偏什么，我们要对它进行调整。我们来打开色阶，这个色阶呢，分布呢依然是很均匀的，看到没有？那么唯独就是有色偏。我们尝试着用这个中间灰色的吸管去画面上呢，去点击灰色的部分。那么中间到底有什么灰色的部分呢？树皮吗？我们点击一下，看树皮到底是不是的。点击一下变成这个样子，毫无疑问它不正常的。我们 Ctrl+Z 能撤销。为什么树皮它可能是正常？就是因为啊，这种晚霞它毕竟还是要带一些晚霞的，只不过它有点过度了。我们仔细观察呢，发现这个地方有一根电线杆，光线比较暗。这个地方呢，光照的应该比较少，它呢？应该是一个中间灰色的，我们尝试在上面去点击，你们看，那么这张画面呢，现在呢就恢复的有一些正常了，就比刚才稍微好一些了。你们好，刚才很黄，现在呢就要好了许多，看到没有？当然还可以进行其他的调整，其他调整我们在后面再讲解。我们现在所讲解的就是这样一步，调整色偏。我们呢，依然回到刚才的讲解。我们刚才所讲解的呢，是通过在图片上去寻找中间灰的部分呢，来快速的调整图像的色片。OK，这种严重色片呢，我们在最后再讲。接下来我们要讲解的一种调色呢，是曲线调色，曲线。曲线调色呢，是我们，也是我个人呢最喜欢使用的，它功能呢非常的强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看什么呢？我们拿这一个女孩来做演示。这个照片呢，你看上去呢，感觉呢，它也比较正常。我们呢，依然可以对它呢调整。我们通过曲线对它进行调整。你们看好，我们打开曲线，这个曲线打开之后是这个样子，这上面有一根45度的线，我们在上面点击一下，向上拖动，图像呢就调亮了；向下拖动呢，图像就调暗了。所以呢，这个曲线我们最基本的用途就是拿来调整图像的明暗，就相当于亮度了和对比度了，对不对？这里有一个图像调整。亮度和对比度我们倒用的不多，我们用曲线用的多，因为曲线呢也可以来做，只需要在上面呢点击一个点，向上拖动、向下拖动就可以将图像的调暗和调亮，这个呢是你们要知道的啊。那么为什么向上拖就可以调亮，向下就可以调暗呢？这叫通过上面这个直方图来查看。你们看好，我们将这个点去掉，怎么去掉？选中它，一直拖动到画面之外，它就可以将它删除掉。我们呢，注意其中的这条线，
这个点呢，大概是差不多是128的灰度，是不是？左边是最暗，右边是最亮嘛，中间是128，我们就以128这个例子，就中间灰的这些像素来说，所对应的，我们看这个坐标，对应的是这一条色阶，也是128。如果我将它向上拖动，拖动之后，我们再来看这个128所对应的。这个128的灰度呢，所对应的是多少？很显然是要更亮的。你们看这个色阶这个条就知道，比原来的这个要更亮了。你们看到没有？128，意思就是说呢，把原来画面上中间灰的部分，就是灰度阶度呢是128的部分呢，将它提高了。看到没有？这呢就是为什么它会向上拖动，它会调亮。向下，它就会调暗的，看到没有？我们向下拉之后呢，这个128的灰度的部分的像素就变成了更暗的部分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呢就是一个大致，我们怎么去理解它？我们将它关闭。那么关闭之后，我们怎么办呢？这个曲线难道就是调亮和调暗这么简单吗？不是的，你们看好啊，我点击一下这个，然后到画面上去移动，我们每移动到一个地方，你注意观察这个曲线，它会上面呢有一个小圈圈，意思就是说，我们比如说面部这个点，意思就是说，在这个地方，你们注意观察，我就不说了啊。你们看好，在曲线上啊，那个圈所圈的地方，注意看横坐标，灰度是低于128的，就这个明亮度呢是在128这个位置。我们如果要调整它，我们就在这个地方点击一下，按住鼠标不要动，向上拖动。你们看，我们在画面上向上拖呢，看到没有？在画面向上拖，图像都变亮了，看到没有？将人的皮肤就调亮了，看到没有？向下拖呢，就会将皮肤呢调暗，当然了，画面整体也会变暗，看到没有？OK，我们呢取消掉，我们选择这个点，然后将它拖放到画面之外，将它删除掉。我们接下来呢要这样操作，你们看好。我想呢把帽子调得更亮一些，这个地方，你们看，我呢在这个地方点击，按住鼠标不要动，向上拖动。你们看画面上整体调亮，当然更多的是调，我们是在调整这个帽子这个地方。OK，然后呢，我在这些比较暗的部分，比如说这块地方，点击，它呢在曲线上添加了一个点，然后我将它向下压，图片呢就会变暗。那么曲线呢出现了这样一个情况，那么呢我们来查看一下，我们将这个眼睛去掉来看，图像呢进行了一些调整，似乎呢把面部的调亮了，并且对比调高了，看到没有？并且把一层雾蒙蒙的给去掉了，后面的色彩呢也更加艳丽了，是不是？OK，那么现在呢，我感觉这个人的皮肤啊，它还有一点怎么呢？人的皮肤它有一点偏黄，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看得出来。你如果看不出来的话，我们打开线性面板，在皮肤上去点击。你们看，这个呢，它有一条斜线，上面有两边，后边呢就表示我曲线调整过之后的。我们看这个之后的，你们看，107。相对来说呢，蓝色最少，皮肤呢是偏黄的。我要将它调得更蓝一些，让皮肤更通透。那我们怎么做呢？并且我们只想调皮肤，这些地方我不想动。看好，只想调整皮肤，这些地方我不想移动它。那怎么办？我呢再添加一个曲线，再添加个曲线。我为什么要再添加个曲线？我待会呢，你们就会知道了。我再添加个曲线，后面两个曲线，这个曲线调整呢，就是对我以前已经调整过的再做进一步调整。我们双击它，双击它怎么办？我们点击这个，你们看有红、绿、蓝，分别调整这个图像上其他的颜色，并不是调，我们选中蓝色，并不是调整图片上的蓝色，因为图片上你看不到蓝色，
因为每一个点它都是有蓝色的。我们说这个白色就是由红、绿、蓝三个组成的，并且含量都很高。我们将蓝色整体移动，你看画面全部都会变什么？画面全都会变蓝，看到没有？OK，那我们怎么办？接下来我要将皮肤呢调得更蓝一些。我点击一下这里，然后到画面上去取样本。比如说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点击一下，然后呢按住鼠标向上拖动，不要过度，一点点就够。比如说就到这里为止。OK，我们松掉鼠标。OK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有什么区别。我们将这个眼睛去掉，看到没有？面部变得更加通透，看到没有？黄色去掉了一些，面部呢变得更加通透了。我们呢再比较一下最开始和现在的区别，你们看好，我们呢按住键盘上的 Alt 键，单击这个眼睛，就会只显示背景层。我们看。调整前和调整后，很显然呢，它就是有区别的，看到没有？之后呢，明显要漂亮一些，不论是对比度还是什么都要好一些，看到没有？光线很充足，这里呢略微过曝，显示的呢很有活力，看到没有？皮肤呢也很白，白里透红的，是不是？OK，我既然这里讲解，我们说呢这一步呢调整，我不想把后面这些调整掉，我只想调整面部。这也是我们很多时候调色会遇到的问题。我只想调整面部，不想把其他地方调整。那么呢，我就将这个曲线，这个蒙版上，使用黑色的画笔呢去涂抹，在我不需要调整的部分，将它涂抹回去就可以了。用黑色的画笔呢，它就会显示下一层的内容。我们看好。头，帽子也是这样子。这是我们调色经常使用的。这里呢，我多画了一些，我们呢就用白色把它给涂回去。我们用黑色，用 X 键呢可以切换这里的白色、黑色，看到没有？OK，我们这样涂抹衣服的部分上涂抹。或许呢，看的不是那么明确，实际上还是有区别的。OK，我们呢再来查看，Alt 键单击，调整前和调整后。刚才我们的曲线调整，你们看明白了吗？OK，如果不明白，我们呢再举几个例子来给你们讲解曲线怎么去调色。你们看好，我们呢举这个例子，这个简单例子。这一张图片，它有一点色偏，偏什么呢？偏黄。你能不能看出来呢？如果看不出来，我们打开信息面板，在画面上去晃动，你会发现蓝色最少，看到没有？蓝色最少的190几，190几，衣服上也是一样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些应该是很白的地方，你看 blue 214，红色最高，看到吧？偏黄，我看它是偏黄的。OK，那我们怎么去调整？看好啊，我们通过曲线调整。我们呢打开曲线，打开曲线之后，我们呢发现，我们看这个色阶，发现画面上呢很暗的部分啊很少，看到没有？没有很暗的像素。通过这里可以看到，这个像素到这里结束了，很暗的像素没有。我们可以对它进行色阶调整，实际上这个也可以进行色阶调整的。我们只需要将这个画面呢向右拖动，就是相当于我们在调整色阶。就是我为什么说这个曲线功能很强大，它可以呢当成色阶来使用。看到吧，这个黑色的吸管呢向右滑动，那么画面上呢，我们通过这个眼睛来查看调整前和后的，看到没有？它就把画面上呢一些黑色的部分色得更暗，让画面的对比更加清晰了，对不对？OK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怎么调整？我们说了这个画呢，这整幅画呢它偏黄的，我们呢就可以偏黄，我们就调蓝。你不知道就看这个偏黄，因为蓝色少了偏黄，对比色
蓝色少就会偏黄，那么怎么办？我把蓝色加大。OK，我把蓝色加大，怎么加大？直接把整张画面卷动中央向上提就可以了。提多少？自己看着办。你们看好，让面部呢略微的偏蓝就够了。OK，差不多。我们呢把眼睛去掉，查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那么这个颜色呢，就做了一些调整，发现没有？这个曲线的调色，你们看到了吗？OK，我们将它关闭。我们呢，再来举例子，我们拿这个例子来举例。这是一张婚纱的照片，我们呢，来看一下，这里呢有这张图的前后对比。这一张图呢，原始图是这个样子，他们经过修改之后把它调成这个样子。你看头发呢？变得奇形怪状的，面部呢变成一位所谓的什么阿宝色，婚纱呢很白，看到没有？那么这个调色呢，首先我们要做的是把它调正常，因为这幅图它不正常，它偏黄，并且不够白，我们将调整正常。我们怎么调整正常？我们通过曲线来调整。你们来看，啊，我已经打开了，就不用打开了，OK。我们呢，首先看一下色阶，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看到没有？我感觉到呢，它明亮的像素很少。于是我首先对它进行色阶调整，我将这个进行关闭。我们打开色阶，打开色阶呢，我们将这个白色的滑块向这边移动，让这个画面呢更加的亮的部分更加亮一些。暗的部分呢，让它更加暗一些。OK，但是画面整体还是偏黄的。接下来我们对它进行曲线调整，我们再添加一个曲线。曲线，那么我怎么调呢？我们就拿一个参考点来调，你们看好。我们呢这样来调整，我们通过这个地方有个颜色取样工具。在一个白色的地方，我认为这个婚纱、这个衣服这个地方应该是白色，我在这里单击。单击之后呢，这个地方有个这样的取样点，你们看好，我们看后面的199、183、147，我们将调成白色。调成白色的话应该怎么做？看到没有？我就将红色呢调暗一点，蓝色调高一点，都把它调成183。看好啊，颜色取样点也是我们经常使用的。OK，我们呢点击这个到画面上去取样。我们到画面上移动的时候，它就告诉我呢，这个点所对应的是在这块位置。我们呢点击下去，不要动鼠标，不要松鼠标。然后我们呢搞错了，因为我们呢要调整红色，所以呢不是整体上调整啊。我们首先呢把这个呢。脱放到外面，将它删除掉。我们选中红色，我们去调整红色嘛，把红色压暗。我们呢点击这里，它就在曲线上添加了一个点。然后我们呢将它向下压，你们注意观察信息面板上红色的值，我们把它调成183，OK。然后我们将蓝色呢向上提，我们选中它，选中蓝色，然后指向这个点，单击。曲线上多来一个点，然后我们呢不要松鼠标，向上拖动183，OK，松掉鼠标，我们将信息面板关掉。你们看好这张画面呢，和刚开始有了什么区别？我们按住 Alt 键单击这个，颜色呢马上就正了很多。但是我感觉啊，这个图像呢对比度还是不够，我感觉对比度还是不够。图像还是不够亮，我们呢继续添加曲线，把它整体呢提亮一些，整体提亮呢不能够增加对比度，那么我们这样来做，所谓对比呢，就是将亮的调亮，暗的调暗，这样呢就会能够形成对比。我们将这个点呢删除掉，我们这样来做，选中它，在画面上，我们说婚纱啊很大一个特点，你如果仔细去观察。会发现呢，
我们随便来看一个婚纱的。婚纱的很多图片，这些白色的都是很亮，基本上的过曝，这样的才好看。包括这些，你们看啊，这些白色的部分它很白很白很白，这样才好看，这是共同的特点啊。所以呢，我们要这样来操作。我们呢，将它继续调亮。我们选中一个接近白，但不是最白的部分。那好，比如说在这块位置，我们按住鼠标向上拖动。然后呢，我们将头发的部分剪辑向下拖动，这样呢可以增加对比度。看到没有？我们来查看一下区别，这样对比度呢就加大了。画面其实还可以调亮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可以做其他的调整了。我们要把面部啊、头发呀啊，进行修整，那么呢，我就不做讲解。我们要讲解的是将图片呢修复正常。你们看好，我们呢进行对比，看到没有？还是很有区别的。我希望通过这些例子呢，你们能够明白这个曲线调色它是怎么去调整的。OK，我们将它关闭。我们呢继续来看这个曲线，其他的例子呢，我们也就不要讲了，因为我这几个讲解已经知道了到底该怎么去使用曲线。当然，曲线呢是有更深刻的使用的。我们呢就曲线呢就讲到这里，好吗？我们接下来呢来看后面的内容。这是曲线调色，我们来看严重色偏。严重色偏，你们呢偶尔会遇到，但是通过这些严重色偏呢，能够让你们更好的去了解调色、颜色的组成。比如说这张图片，这个猫，你们看这个猫啊，在白炽灯下照或者什么照，不知道它是怎么照出来的，但照成这个样子，很显然是不对的，它黄，偏黄，非常偏黄。对，这种很严重，你一看就感觉很严重。我们来看前面的这一种嘛，只是淡淡的，不是那么严重，对不对？没有偏的这么严重。那这个呢，就完全是非常的严重。这种严重的色偏呢，我们尝试着首先看一下色阶，发现红、绿、蓝它这个样子，它三个对的不是在一块。看到没有？我们呢，看曲线。我们说，既然它这么偏黄，根据这个原理，黄色，黄色高了，那就把这个呢拉大，它这个就会相互抵消了，就把蓝色提高。我们尝试一下，把蓝色提高试一下。你看，蓝色你无论怎么提，这个画面甚至提成这个样子了。像很多这种像马赛克一样的东西，这种呢很严重呢，不能够这样去调整，这样很难的调整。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？我们将它关闭，我们去看一下它的颜色通道。因为每一个图像，我们来打开一个正常的图片，我们网上呢找一张正常的图片，我们看一下正常的图片，它这种，我们去看这个人吧，这个还相对来说是正常，这张吧，我们来看一下这张，这张呢相对是比较正常的图片，我们看一下它颜色通道。所谓颜色通道，就让红、绿、蓝的分开存放。红色的信息量，就是白的地方表示红色越多，黑的地方表示红色越少。绿色也是一样，蓝色也是一样。就是因为它这样去存储之后呢，我们在图片上任何取一个像素，举个例子，比如说，我们将图像呢放得很大。OK，我们呢就取这个点，这个点呢，在红色上
很显然它是有个回度的，在绿色上也有一个灰度，在蓝色上也有一个灰度，它不一样，三个混合起来得到的就是这样的颜色，刚好是红绿蓝的嘛，是吧？你们看它呢，它是有个红绿蓝的值的，这红28，绿呢是40，蓝呢是30，那么刚好呢对应了这里28，看到没有？绿色24、40，蓝色是30，它将呢红绿蓝分开存放。我们呢这样的观察，红色就是这个样子，看上去很正常，就像一张灰度的图片。绿色呢也是这个样子，蓝色呢也是这个样子，都能够很明显的看出呢图片的外观。我们来看这张图片，我们看红色，说明的画面很红，因为它很白。很多在红色通道里面有很白的，就表示画面上含的红很多。绿色就没有那么多了，但是呢，这些细节都能够区分，这些毛啊都能够区分得出来。蓝色呢，很黑，蓝色很黑表示蓝色很少，甚至连细节都已经丢失了。它里面出现了很多这种。很多这种像马赛克一样的一块一块的，这细节丢失了，看到没有？像这种呢，这个蓝色啊就已经损坏了，并且红色呢也有损坏，你看不出来它是损坏，但是它是有损坏。它的损坏呢就在于细节丢失。你们如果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你在这里能够看到毛吗？它就是一片白了。这红色是坏的，蓝色也不对，只有绿色通道呢稍微好一些。这种呢，你很难的调整。我们需要怎么去调整呢？需要使用到通道混合器。通道混合器的目的呢，是要修复这些通道。我们要修复红色通道和蓝色通道，修复红色通道和蓝色通道，修复红色通道和蓝色通道，让红色通道恢复一些细节，让蓝色通道呢提得亮一些，让它来中和呢。这种黄色，好的，我们来看啊，我们这样子吧，我们先点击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不行，我们先点击这个，打开通道混合器，通道混合器呢，这有个输出通道，意思就是说要修改哪个通道，我们首先呢修改红色通道，我们刚才也看了，红色通道没有细节，这里呢就是用哪些通道让用现在有的哪个通道来修补它。我们修补红色通道，我们把红色通道本身呢含量调的低一些，我们用绿色通道来修补，用蓝色来修补，你看不出来。然后呢，我们打开蓝色通道，将蓝色通道呢调的低一些，我们用绿色通道和红色通道呢来修补。让这个画面呢，来接近恢复正常。这些数值呢，是我们凭感觉来的。你们看好，我感觉这个画面呢，现在还是偏一种颜色，偏什么颜色呢？我们查看一下，看看这个斜线后面的。我们看这些地方本身应该是白色的，但是它偏什么？你看，鸡，绿色偏少，红、蓝色、红色偏多，绿色最少。看到没有？绿色最少，OK，将绿色最少，我们将绿色通道进行调整，加一点白色，就是绿色呢让它更亮一些，OK，我们将它关闭。那这张画面呢，它现在似乎呢就已经正常一些了。你如果仔细调整呢，可以把它调整得很好，但是我们没有必要呢一步把它调得这么好。我们接下来呢，用其他工具来调整。我们通过这一步调整呢，就已经在很大程度上将它做了恢复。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呢，就是用其他工具呢，让它更好的恢复。我们接下来呢，打开。用什么调整呢？我感觉画面呢，色彩上还有一些问题。我们呢，通过
色彩平衡的调整，感觉它色彩在阴影、高光各个部分呢，它存在一些问题，色彩平衡呢专门用来调整。比如说，我看到这里有阴影、中间调和高光，就将画面呢分成暗的部分、中间的部分以及亮的部分分别调整。首先，中间调，我感觉呢画面呢有一点偏洋红，我将它向这边稍微移动。我感觉画面有点偏黄，将它呢向这边移动。我感觉，我们来看阴影的部分，也是一样，我感觉稍微有点偏黄，有点偏洋红。OK，高光好像也有一点这样的感觉。黄色向蓝色那边拉动，让它更白，看到没有？OK，接下来画面整体上有点偏暗，偏暗呢，我们就用曲线来调，我们将整体调提亮，看到没有？那么这个猫呢，基本上呢就恢复了雪白了。当然，其实还可以对它进行调整的，比如说。我们感觉这个猫的耳朵不够红润，我们呢可以通过可选颜色，这个颜色部分呢有很多种，就分别对你看到的颜色进行调整。这我们下一节课呢会讲的。我们这里呢大致说一下，比如说红色的部分，你看这个耳朵呢很显然是带红色的，我们对红色进行调整，红色的部分我想让它更红一些，那么怎么样让它更红呢？您看。这是红色，我让它更红呢，就要把黄色加大，洋红加大，把这些相反的颜色再把它减少，看到没有？基本上就加上软色，把冷色减低，就是这样子。OK，红色的里面，我们呢要把洋红加大，看到没有？洋红加大，把黄色加大，青色减少。这个黑色呢，就是指它的明亮程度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来查看一下，这样呢，是不是这个猫呢，这耳朵就变得更加红润了？看到没有？这些呢就可以调整，这些非常的复杂。我们对于这种严重的色偏呢，我只是想让你呢看我做一遍，你们所需要学习的只是呢。我前面所讲的色阶以及曲线，好吗？我们呢再来看，那么这种严重色偏呢还有很多，我们呢不想呢做一一的讲解了。我们今天呢的课程呢就讲到这里，我们来复习一下，我看我们讲了什么东西。我们今天学了一下调色的过程。我们说这些调色，你不论怎么去调，调成怎样，首先要学的就是把图片从不正常调成正常。这也是我们呢在科学工作之中、生活之中最需要遇到的。虽然说你的照片呢不需要调整成像明星一样，但是呢你需要把一些缺陷修复，把很暗的调亮，把颜色不对的调正确，对不对？另外呢，我们讲的阴影高光这个命令呢，可以很好的调整这种偏暗的照片、逆光照片。这种灰蒙蒙的照片是我们经常遇到的，我们通过色阶呢来调整。如果白平衡不正确，我们在画面中选择中间灰呢，可以很快的纠正图像的色偏。曲线的调色呢是重点，我们呢通过它呢可以调整曲线，不，调整图片上指定的地方的颜色。严重色偏的调色只是让你们去看一下。这里呢要说，如果你们要调整局部的色彩的话，可以先不管它，将整张画面呢进行调整，然后在蒙版中呢用黑色画笔呢把不需要调整的部分呢进行涂抹，让它恢复成以前就可以了。另外呢要记住几对反射，这是对你的培养这种颜色的感官呢是很重要的。就这几对反射，黄色的反射是蓝色，绿色的反射是洋红，红色的反射是青色。调整颜色的时候都是这样，
如果黄色高，那就提亮蓝色，是吧？就是这样子来的啊。如果你感觉到不太熟悉，经常呢把这个软件打开查看这个色轮。好的，今天的练习呢，我们举了很多例子，我这一些素材呢也都会给你。这些素材呢非常的有特点，你们一看就知道它不正常。那么你们呢挑选一些将它调整正确，特别是曲线调色，你们一定要好好的练习。好的，我们呢下一次课再见。